哦，有船过来了。上次有个钓友在问我，他说船来了怎么办？那今天就给大家演示一下，现场演示啊。首先把这个杆取出来，把大线松掉，然后把手举高，这样的话这个船就可以从下面过去了。这应该是一个取虾笼的吧？等这个船过了以后，那我们就把这个大线收紧，这样就可以继续做钓了。刚刚应该是有条小鱼在咬钩，没吃住。如果刚刚我不把这个杆举起来的话，它那个船就直接挂到我那个线上面去了，那样就麻烦了。那如果是遇到再大一点的船的话，那我们人就往后面推多一点，站在高一点的地方，把手举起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感谢收看啊。